我是一个水方块，夏天到呢，天气太热，把我烤成了沙子，越来越热，我变成了一个旱土。天气涨到40度，太热了，我被晒裂开了。终于来了一个人，把我做成了砖块，可惜很快就下起了大雨，我吸收的水分变成了土块，水越来越大，泥土被冲走了，我变成了一滩水。冬天来了，我冻僵了，变成了一个冰块。下雪了，我头上有一堆积雪，雪越下越大，头上的雪越来越多，我被雪压碎呢。好在春天来了，雪在慢慢融化，有人用土块把我盖上，春暖花开，结果我被绿呢，气死我的，把我的头都烧没了。有人为了灭火给我挖了一个坑，然后往我头上种了一棵树，树把我的营养都吸走呢，变得高大无比，引来了人们的注意。树被挖走了，他们把我合成了木块。很久很久没有人来看我，我好无聊，发霉了。又下雨了，雨水把我的苔藓冲走了，我变成了一个石块。有人把我挖了，做成了石墙，我变得越来越旧。有人在我上面放了个传送方块，我吸取了能量，变成了新能战斗器。有人利用我做了陷阱，然后我被挖了。夏天又来了，又下了雨，被挖的坑留下了一滩水，我又变成了一个水方块。Oh my god!